你有没有看过猫咳嗽？不是吐毛球那一种哦，是那种脖子伸长贴着地上，发出那种咳的声音，听起来很像喉咙里面卡了什么东西，但又什么东西都吐不出来。很多人第一次看到这个场面呢，第一个反应就是完了，是不是毛球堵住了？但你有没有想过一种可能，就是猫哮喘？狗这边也是有一个比较容易搞混的一个情况。你家狗平时好好的，突然一阵兴奋或者一扯绳子，就开始发出那种类似叫的咳嗽声，像在用力的倒气。很多人以为是感冒或者喝水呛到了，但其实也有另外一种可能是气管塌陷。猫哮喘和气管塌陷这两个的症状其实有点像，但本质完全不一样。一个是气道突然间变窄，一个是气管本身的结构塌了。今天这一个视频呢，就是要跟大家把这两个情况说清楚。猫哮喘的全称叫猫过敏性支气管炎，猫的支气管对某些东西过敏，一碰到过敏源呢，气管就开始发炎肿胀，一下子变窄，空气进不去也出不来。你看到的那个经典的脖子伸长贴着地上咳嗽，其实是猫在拼命的撑开气道，让空气能通过那个突然间变窄的地方。你试过被一口痰堵住气道的那个感觉吗？哮喘的猫就是这个感觉，而且持续更久。什么东西会诱发呢？每一只猫的过敏源不一样，常见的有粉尘、猫砂的灰尘、香水啦、空气清新剂、香氛、烟、花粉、尘螨，甚至有些猫闻到厨房的油烟都会发作。那我们要怎么判断是不是哮喘？第一个呢，发作的时候，猫是脖子伸长贴着地上，像在努力呼吸，但是呼吸不上来。第二个呢，是可能会有咳嗽声，但不是每次都有。第三，严重的话会张嘴呼吸，舌头嘴唇发紫，这已经是一个缺氧的症状，必须尽快去见大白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细节，哮喘的猫在没发作之前呢，可能是正常吃喝玩乐，就以为那个咳嗽可能只是一个偶尔发作，并不严重，结果呢就一拖再拖。所以如果你家猫有过那种贴地伸脖子的咳嗽，就算是一次而已，你可以录下来带去给大白看。日常管理上呢，如果你能够找到过敏源是最好的，但说实话，我们人的过敏源都很难判定，更何况是猫呢？那就尽量把家里弄干净吧，用低层的猫砂，别在猫面前喷香水用香氛，还有别在猫面前抽烟。狗的气管塌陷呢，可能就是完全另外一回事了。气管塌陷不是过敏，是气管的软骨环不够硬，支撑力不够，气管在某一段会塌下来变扁，空气要通过一根会自己变扁的一个气管。这个麻烦呢，在小型犬里面是最常见的，尤其是约克夏、博美、贵宾、吉娃娃等等。如果你家是这几类小型犬，那你就可能要格外注意。典型的症状是什么呢？一阵兴奋，一扯绳子，或者突然间被抱起来，狗就开始出现一个类似叫的咳嗽声，像在用力的往回吸气，声音又尖又响。但这个声音跟普通的感冒咳嗽的声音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感冒是湿咳，这一个呢是干咳，像叫，像气管被堵住了。这个状况呢，通常会维持几秒到几十秒，狗自己会缓过来，缓过来之后呢，又很像没事一样乱跑乱跳。那什么会诱发？兴奋、激动、绳子勒脖子、高温、高湿、灰尘、烟、空气污染都会。日常管理上呢，有几件事情一定要做到。第一呢，牵引绳一定要换成胸背带，项圈会勒脖子，对气管塌陷的狗很不友好，可能一下子就会诱发咳嗽。胸背带可以把力分散到胸口上，安全很多。第二呢，控制体重，每胖一点，脖子和气管周围就多一层的脂肪，就会对气管造成压迫。第三，别让狗太兴奋，一下子激动呢，它就会咳半天。第四，空气要保持湿润，太干的环境其实会刺激管道，干咳就会更频繁，可以适当的使用加湿器。两个麻烦放在一起看，你会发现一个有意识的区别。猫哮喘是进不去也出不来，呼气困难可能会更明显，猫会努力的往外呼气。狗气管塌陷呢是吸不进去，吸气困难会比较明显。猫哮喘发作的时候，脖子伸长贴地，身体是不敢动的，全神贯注的在呼吸上。那狗呢？狗气管塌陷的时候，站着或者坐着，头往前伸，拼命的往里吸，发出那种倒气的声音。如果猫出现张嘴呼吸，舌头嘴唇都变紫色了，呼吸快得异常，或者狗咳到停不下来，舌头颜色发紫发白，或者咳完直接软倒了，那情况有点危险，要尽快去见大白。什么情况可以先观察？偶尔发作一次，10几秒自己缓过来，缓过来之后呢，吃喝玩乐都正常，这种呢可以先观察看看，再把偶尔发作的视频录下来。好了，总结一下，猫哮喘是过敏引发的，发作时贴地伸脖子的咳，平时是没事的。狗气管塌陷呢是软骨支撑不够，兴奋一扯呢就叫，平时也是没事的。两者呢其实都怕激动，怕灰尘，怕高温高湿，也同时不能勒脖子，所以大家尽量把家里的牵引绳都换成胸背带。大家好，我是 Vivi， 我们下期见。